10万、20万、30万，这我想什么了？春节前能不能开出地方率？30万能不拿？哦，还有5箱茅台，还有烟。今天30万，还有5箱的茅台，还有烟，全部带走。今天必须地方率，对不对？必须地方率，干！装大枪，放大财，干！来，兄弟们，把今天的手镯给兄弟们安排了，非常漂亮的冰飘花啊，冰冰透透的。看昨天谁在评论区送上了大涨的祝福，随便挑一个啊，独创老哥吧，懂的都懂哈。兄弟们每天送上祝福，哪个手镯给大家安排哈？走去看看那个料子开的怎么样了。哇，帝王绿开出来了！帝王绿，兄弟，你想帝王绿想疯了？也就一个宾果绿，哪里是帝王绿，兄弟？也就10几万。要现在最起码20-30万。没有，就11万，再继续扩，把这周边全部都扩了。等一下，再给我还有一个帝王绿带来的，不错啊，今天最起码搞了个宾果绿，走去看看。看，啊瓜，才一嘟嘟那个哇！开了宾果绿哇，开了宾果绿已经很不错啦，兄弟。那个料子最起码也值几十万。你也还没救了，我也带走不了，大哥耶。不过30万跟5箱茅台你也拿不走了。对啊，但兄弟不要气馁，助力搬3箱茅台，给茉莉来安排一次鼓励。好的，大哥。先给你3箱，行不行？再拿2条烟。好的，今天带来的。这个枪，这个还有茅台不要动啊，明天必须带走，好不好？明天必须带走，都给你准备的。好的，好的。今天这个能帝王绿吗？帝王绿。研究一下。哇，这么老的皮嘎，肯定老啊，沙洗都洗得了。兄弟们看没有，沙粒感非常的一条色带。行业有句话叫沙洗择肉虾。没有啥表现嘛，兄弟。这种你好好研究嘛。哇，你看没有？这个色，黑辣的色一条。这边有一条水路啊。这个色如果说一旦爆进去，直接起飞啊！你看，包括这些地方都有色。来不来给我翻一遍？都有。